要刚强刚的地，好路手机、电脑、屏幕前亲爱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邵云，欢迎收看本期的《绝地求生：刺激战场》的游戏节目解说。今天我们来到跳 N 岗，谁淘汰我就做他的女朋友啊！还有这好事呢！哎呀，我的天哪！哎，不对呀，这个 N 岗是这个飞机刚跳伞的那个起始点呢，那也就是说这一波跳 N 岗的人肯定是相当之多呀。不行，观众朋友们，这一波少云多多少少他得苟下来呀！这玩意儿，这好不容易碰这个妹子，这真不容易呀！曲球跟随球跟的色二一接，哎，如果刚才少云没有看错的话，刚才那一波 N 岗直接跳了30多个人吧？导演，我要求后期回放。观众朋友们，你看，少云跳了0.5秒的一瞬间，这个飞机上已经跳下去了将近29个人。如果按照这个速度来算的话，飞机整个从 N 岗掠过，1秒钟不到，0.5秒跳了30个人，那也就说落地可能100个人都在 N 岗。哇，这波太刺激了！但是抛出人机的可能，我估计，妈，这波基本上能有80个人。观众朋友们，这，哎！哎呀妈呀，小姐姐你在哪儿啊？无伤大雅，无伤大雅。我们这边看一眼，附近感觉来说这边跳的人还算是蛮少的，那就这个集装箱了。哎，前面还有一个人，没事，我这波有枪。哎，落地 98K， 妈，这玩意落地 98K 有啥用啊？你好歹给我一个步枪或者冲锋枪吧，这我打谁呀，观众朋友们？没事，咱们这波的话呢，我估计他可能已经快有解脱枪了，所以说咱们这个时候呢，直接是来到前方的这个6扇门的这个位置，看一下，看呐，这没枪啊！哎，大哥，我撂了，跑，观众朋友快跑！完了，被追了！不是大哥，哎，我就想过来找个小姐姐，你说你们至于吗？哇，这地图上脚步这么多！哎，我撂了我，快跑！669，稳住啊，稳住！直接来这个位置先躲一波，小心！嘘，哎，他过去了，哎！小姐姐再见。好的，观众朋友们，我又回来了。为啥呀？不是，你说我这刚才这运气咋能这么点被这么倒霉呢？哎，你说这你找谁说？哇，真的巨难受。你说我这落地，你给把枪也行啊，他一把枪都没有。哎，这边发现了一些小小的脚步。哎，我看他人在哪儿呢？有脚步啊。哎，这边先捡一步扩容，地图上显示应该是在前方。哦，他也啥也没有，观众朋友们，我有手无寸铁。我终于明白他这种追那种一把枪都没有的人到底有多么爽了。哎呀，行，咱们这波的话呢，虽然说啊也是错过了一波小姐姐，但是呢，我觉得那波 N 岗啊确实是钢枪圣地呀，真的很混战，但是你好歹给我一把枪他也行啊。这边有脚步，哎，我看到他了，哎呦，还在这个位置架人呢。不对，观众朋友们，咱们这波的话先跑一波啊。看这个名字应该也算是个妹子吧。来，咱们这边又有一个人，妈大哥，你队友都在这倒着，你还敢在这趴着？来，咱们这边的话呢，直接先将他队友呢先给他击倒。然后刚才好像看到集装箱上面还有一个敌人，我们这边的话呢先不着急，哎，还得过来舔包，还得舔包，一天的，我跳脚步了，在这边直接扫他，哎，妈大哥我凉了。救命啊！哎，看来我队友应该就是在外面啊，这波支援应该是相当之及时。队友，你这，哎，很难受。看一眼啊，我队友直接冲过来给他补了。哎，看来这波还可以啊。但是地图上怎么感觉还是有脚步呢？看一下这个哥们儿到底先救谁？我觉得他应该会先救我，因为那个队友倒的位置不好，少云在这个位置倒还是挺不错的啊。OK， 现在的话呢，少云正在被救起当中。这哥们也是往这边爬，我这边打算呢，还是说先过去先舔波装备啊，先舔一下那个什么急救包这个那的。OK， 医疗箱，哇，这可以，相当之满足了啊！小心有脚步，稳住啊，卡着这个位置。哎，啊，整了半天是个人机，你说是不是？那行吧，咱们这边就先舔上啊，先舔上。哎，前方有个人，哎，在野外过来的。哇，这个走路应该是人机无疑了呀，因为他就是挨打了，他也不跑，看起来就是个人机。走，观众朋友们，咱们这波人机人头咱就不去拿了，一般人机身上也没啥好装备。哎，我最后他倒了，妈，真人呐，还会歪头呢。他有信号枪，我看看笑弹呢？不对，观众朋友们。首先，他刚才是从这个野区往这边走的，那也就是说明他刚才会不会像少云一样把这个笑弹给藏起来了？
但这个笑弹在哪儿呢？少云他都在这儿搜到这个缩毒了，也没找着啊！这太能藏了，真的是哇，太佩服了，真的，我这找半天也没找着啊！本期视频也就差不多录到这里。